几天前，一份保姆简历在网上流传开来，令无数社畜目瞪口呆。刘阿姨今年32岁，硕士学历，英语和法语都很好，能跟外国客户沟通，工作经验丰富。她曾在中兴公司担任过一名非洲国家的客户经理，也曾担任过早教中心的指导员，为不同年龄段的宝宝开发智力和体能。现在转行做保姆，不但会打扫卫生，还会做早教。看下面的照片，做出来的菜也很好吃，样样精通。有网友评论，这工资肯定高得吓人，能请到这种级别的保姆肯定不简单，感觉这可能是未来的趋势。看着保姆那令人难以置信的履历，我脑海中浮现出一句话，降维打击。这个词出现在刘慈欣的科幻小说《三体》里，指的是高等文明对低等文明的冲击。比如说把四维生物打成三维世界，或者把三维世界打成二维世界。没有逃跑能力的生物就是死路一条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对方的实力太强了，你根本没有任何反抗之力，只能任人宰割。就像天才与智力缺陷的人比智商，数学家与小学生比数学，以及林厨师与普通人比厨艺。32岁的保姆不但精通外语，而且精通各种技能，这对于普通保姆来说简直就是一个巨大的打击。在这个时代，任何行业都会出现这样的情况，不按常理出牌。那些还沉浸在安逸中的普通人，如果不能不断提升自己，那就只能被动挨打。之前带我们去看房的白富美朋友是个扎着马尾戴着眼镜的小姐姐，她给我的感觉并不过分，热情不冷淡，言谈举止有条不紊，不急不缓，给人一种很舒服的感觉。而且对房子的户型、地段、物业服务的优缺点都详细的说了一遍，回答的滴水不漏。最让我震惊的一幕是朋友担心房子的格局改造问题，卖房子的时候，姐姐不慌不忙地拿出笔，徒手画出了一张图纸。她耐心地指着图回答朋友的问题，我几乎拍手叫好。后来打听了一下，才知道卖房的姐姐是省里最好的985大学毕业的，学的是建筑工程。太厉害了。想起前段时间在网上看到的一张照片，某房产网站上的经纪人按照综合表现排名，前几名都是名校毕业的。北大卖房子和普通人卖房子是一样的，别以为高材生把房子卖了就是浪费资源，他们的工资加佣金可不是一般人能比的。而且很多高材生都会选择卖掉自己的房子，因为他们可以接触到更高层次的人。那些负责销售老洋房、名人故居、文化遗产的人都会接触到各行各业的精英和亿万富翁，这种开挂式的竞争优势简直就是降维打击的最佳诠释。这个时代，不管是个人还是公司，都充满了求生的欲望。由于疫情的影响，很多餐饮巨头开始转向平价市场，比如西贝做的是中式快餐，张定位做的是国营食堂，做的就是33道菜。喜茶推出平价副品牌喜小茶奶茶，价格在8元至16元之间，相当于喜茶价格的一半。海底捞推出了一家平价连锁品牌，捞派的价格也很便宜，特色凉面一碗才5块钱，最贵的捞派豌豆面也才12.99块，面条也是半成品，调料也是提前准备好的。厨房只需要2名员工，平均60秒就能做出一份面条。而且这种模式在全国范围内都能推广开来，北京人爱吃卤面就卖各种口味的卤面，成都人爱吃辣就买红烧肥肠，川香鸡杂，做平价产品，资金实力强，虹吸效应好，性价比高。这对于中小品牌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打击。看过这样的比喻，现在的竞争是怎样的？就像乌鸦喝水一样，一只老乌鸦经过多年摸索，终于找到了往窄口瓶里扔石子的方法，因此他顺利地喝到了水，并且写进了教科书，受到了大家的称赞。可是他万万没想到，有一天又有一群乌鸦飞了过来，乌鸦们根本不会往瓶子里扔石子，因为他们嘴里叼着一个西瓜。在这场变革即将来临的时候，高层都在降级，而那些还没有顺应时代潮流的人又有什么胜算？
正如《三体》中所说，毁灭你与你无关。这是一个残酷而又不得不面对的时代。两条建议送给想要在降维打击下生存下来的你。一声响。经济学家薛兆丰曾经说过，他在美国留学时，一位既是老师又是朋友的前辈告诉他，宁可借钱留学，也不愿洗碗，更不能因为洗碗和读书而陷入恶性循环。洗完碗后，他的体力已经不足以继续读书了，所以他永远也读不完。这就像是上班族每天工作八个小时，想要提升自己的技能，提升自己的能力，然而下班之后，他们却将时间花在了一些无关紧要的事情上，做低回报，没有任何认知升级的兼职，看一场网络骂战，玩几场惊险刺激的游戏，消耗了这么多精力，已经没时间和精力去提升自己了。赚钱固然重要，但放眼未来，用更广阔的视野投资自己，这难道不重要吗？如果你每天花时间和精力去做重复的事情，那么你就会发现自己永远停留在原地。所谓的升维思考，就是跳出具体的问题去思考更高的维度，因为只有这样，他才能有一个清晰的生活框架，才能让他的心态变得更加轻松。第二个就是降维行动，就像是硕士毕业的保姆、北大毕业生卖房子一样，有时候换个职业也能带来不同的收益。疫情期间，很多健身房、瑜伽馆都开不起来了，有些教练不想在家里待着，就想出了这个办法。第三，选择一位瑜伽老师，为送外卖而放下面子。下午高峰过后，他会抽出时间到附近公园做瑜伽，使自己更有活力，继续跑单。因为长时间坐在家里，会影响到腰椎、肩部、骨盆等部位，所以他才让自己活动。送外卖既能锻炼身体，又能舒展手脚，又不会因为抱怨而变得积极主动。抬头看天，低头走路，抬起尾巴，就像是抬头看天，尾巴垂下来，就是低头走路。总之，面对降维打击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按照达尔文的说法，在丛林中生存下来的往往不是最高大最强壮的生物，而是最能适应变化的生物。只有这样，才能让自己在危机来临的时候安然无恙。我记得很清楚，眼神不经意的对视，不经意间流露出了心底的情绪。他们激动地说，放在心里太久了，该出去走走了。阳光照在街道上，让人心情舒畅。